Navy KPM。丽婷，我觉得我们出门前先检查一遍吧。好啊，好啊。手机有搓手液，搓手液啊，有。好，钱包一定会有。口罩呢？口罩也准备了，带齐了哈。哎呀，糟糕了，丽婷，怎么了？我才发现我忘了带护照呢。这么重要的东西，快去拿呀！那你等我，我赶快去，快去，快回。DDTV KPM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丽婷，欢迎收看 DDTV。 刚才看到我们准备很多东西，对吧？就是要出门去玩的意思啦。可是这一趟游戏之旅啊，也包含了学习的过程。先来看看带队的老师是哪一位。首先我们要欢迎陈国恩老师。老师您好。丽婷你好。是，老师今天要带我们去哪里玩，又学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学习古诗，这是一首四年级的古诗。那我们有其他同伴一起去玩，对吧？有，今天呢老师还带了四位小朋友，他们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大家都已经准备好。好，先看看是哪四位小朋友吗？我们打个招呼。嗨，来，小朋友们打招呼哦。来，首先呢我就一一介绍吧。首先呢，老师请苏永森同学打个招呼。好。 Hello， 永森你好。接着呢，老师请朱恩怡同学。再来，老师请陆佳莹同学。还有一位呢，就是李凯琴同学。好，四位同学好，我是今天的，我可以一起飞吗老师？当然呢，我就是打算带你一起飞呢。人多热闹啊。太好了，那刚才老师说的学习是学什么来着？古诗啊。对，今天呢老师要教大家一首古诗，这是四年级的一首古诗。四年级的古诗，不知道会是哪一首诗呢？该不会是大名鼎鼎的什么诗仙的诗吧。哎，卖个关子哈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回头再来跟大家聊聊，不要走开。唐诗宋词里头，神州、九州、华夏，指的是什么国家？中国。KPM。 欢迎回来，今天陈国恩老师啊要带团去到国外啊，然后呢一边旅游一边学习，学的是古诗哈。而且我们随团的还有四位同学，想请问陈老师哈，这四位同学来自哪一所学校呀？这四位同学呢都是来自吉隆坡曾江中区一校的学生，那他们今年都是四年级的学生。哇，四年级就可以去班游了，太好了呀，毕竟关在家里太久了，对不对？是呀。那老师要带我们去哪里玩呢？来，同学们其实已经回到学校上实体课了是吧？是吗？开心吗？那今天呢老师要给同学们不一样的体验，我们除了走出校园，我们要冲出马来西亚哦。哇，去哪里呢老师？待会再告诉你好不好，先卖个关子。那所以呢为了快速抵达这个景点呢，今天老师带来了一道神奇门。说起这道神奇门呢，它可神奇了，因为你不管你要到多远的地方，我们都很快的就能够到达景点。那同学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也准备好了。你准备好，你要用力点头喽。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要准备喽。那在还没有出发之前呢，老师想请电视机前的同学们、家长们，还有我们线上的这些同学们，都要准备好纸张和笔，待会呢就要把重点给记录下来。那大家准备好了就打个 OK 的手势好不好？看来同学们都准备好了。那
我们准备出发啦。那我们开门，准备起飞。哦，会飞耶，飞了。老师不见了，飞到哪里了？来飞呀飞呀，我们继续飞呀。来，老师，这里是中国哎。恩怡，你怎么知道这儿是中国呢？因为我看到有西藏，还有青海、四川，这里都是中国的城市。看来恩怡的观察力非常好。是的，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中国的上空，那我们继续飞。那继续飞，又飞到哪儿了呢？老师，这里是哪里？哦，凯琴，你问老师这儿是哪里是吗？这里呢，就是中国的武汉。那我们距离这个目的地已经越来越远了。好啦，大家，你看，兴奋吧，我们已经来到目的地黄鹤楼了。说到这个景点呢，来，大家看看黄鹤楼这个景点。当然，老师今天要介绍你们两位著名的诗人，一位是堪称诗仙李白这位诗人，那还有另外一位呢，老师待会儿再介绍出来。那有谁可以告诉大家，你们看到荧幕上的这个唐诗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好，凯琴，你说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是的，答案正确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那老师再问问，写这位诗人的诗人是谁呢？好，永森，你说。是李白，老师，你刚才也有说这首诗歌是他写的。哇，你有专心听哦。没错，这首古诗是唐代诗仙李白所作的这首古诗。来，说到这首古诗呢，刚才老师说了嘛，我要介绍两位诗人，那老师就要考考丽婷有没有专心听了。没有，刚才老师说到谁了？刚才只说到李白啊，不是吗？那还有一位是谁呢？我知道，可是宝宝不说。你宝宝不说，待会呢我就要介绍，因为他们两个人的感情很特别很特殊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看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这首古诗。那同学们，很快的我们就要学习古诗了，可是在学习古诗之前呢，老师有一个很小的要求，就是你们必须清楚今天的教学目标。好，在老师说出教学目标之前呢，我们先喘一口气啊，老师应该会提出很多要求，先休息一下，回头呢再跟大家聊一聊。《咏鹅》是初唐诗人骆宾王写的一首五言律诗。当时骆宾王几岁？七岁。DDDVKBM。欢迎回来。那今天呢，陈国恩老师要带我们飞到中国，去一个充满古意的地方啊，去朗诵古诗。刚才说那首诗是诗仙李白写的哈，可是还有一位诗人还没出场呢。先来请教一下国恩老师好了。那我感觉只有一位诗人呢，另一位诗人是谁呢？其实另外一位诗人呢，也是一位很出名的诗人，他也是唐代诗人。那他和李白的感情是非常好的。那现在我们就一起学习吧，好不好？好朋友。那在还没有进入今天的古诗教学之前呢，老师要同学们记得今天我们的教学目标，那就是首先要做到背诵古诗十首，初步理解诗歌的内容，感受语言的优美。那接着呢，就是背诵和演绎教材，做到语音正确，语调恰当，表现生动自然，有感情。同学们都记得了今天的教学目标了吗？
哎，记得了，你打一个手势好不好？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也要记得今天的这个教学目标哦。好啦，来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那在我们还没学习今天的这首古诗之前呢，老师就想问问同学们，你们记得或者是听过还是唱过什么古诗呢？有谁可以记得？那如果电视机前的朋友们、同学们记得的话，也赶快告诉你的爸爸妈妈或者是老师哦。哎，同学们都举手了，老师就问问佳莹。来，佳莹，你说。好像在一年级的时候，老师教过我《悯农》这首诗歌。哦，佳莹，你一年级的时候，老师教过你《悯农》这首古诗，对不对？是吗？那老师就想问问，你知道这首古诗的内容大意是什么吗？好像记得那时候老师是说，不可以浪费农夫种的每一粒饭哦。确实，这首《悯农》这首古诗呢，就是要告诉我们，要劝导我们要珍惜米饭，不浪费粮食。那接着老师请凯琴。老师，在我小的时候，我的妈妈经常念相思这首古诗给我听，所以我特别喜欢王维写的相思，而且我还看过《红红又小小的相思豆》呢。哦，凯琴，你小的时候，你妈妈常常朗诵《相思》这首古诗给你听，那你还看过《小小红红的这个相思豆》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你特别喜欢王维写的这一首《相思》。那老师就要问问，还有恩怡。我上幼儿园的时候，老师好像教过我《咏鹅》这首诗歌。你上幼儿园的时候就听过还是学过《咏鹅》这首古诗了，对不对？那老师就再问问你，你记得写这首古诗的诗人是谁吗？好像是一位五六岁的小孩写的。你记得好像是一位五六岁的小孩写的。这么说吧，正确来说，这个孩子他在写这首《咏鹅》这首古诗的时候呢，他当时只有7岁，他就是骆宾王。那还有一位同学，我看你举手好久了，永森。老师，我记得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非常好哎，永森他把整首古诗给背出来了。那永森，你记得这首古诗是谁写的吗？是李白写的。没错，是李白写的。那你记得这首古诗的题目吗？不记得了。不记得。那这首古诗呢，是一首很出名的这一个诗歌，是《静夜思》。其实老师要说的是，我们在学习古诗的时候，如果你能够知道古诗的题目和这个诗人是谁，再加上你知道内容的话，那就是更好了。同学们记得了，来，现在呢，我们就一起学习古诗了。那今天的古诗是什么呢？来，我们就请小朋友说一说。来，有哪位朋友可以说，今天我们要学的这首古诗的题目？佳莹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好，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老师又在问了，这首古诗是谁做的？恩怡。李白写的。是李白写的，答案正确。现在呢，老师就给大家10秒钟的时间默读一遍这首古诗，好不好？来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也可以默读，心里默默地读着这一首古诗。好，时间到。好了，时间到。现在呢，老师想问问，有哪位同学愿意带头朗诵这首古诗，有吗？
嘉莹，来，请你朗诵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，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好的，谢谢你，嘉莹。老师觉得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因为呢，你可以把每一个字都读出来，你认得每一个字。那现在老师就问问其他三位刚才没朗诵的同学，你们对于嘉莹的朗诵有什么评语呢？凯琴，你说。老师，我觉得嘉莹她停顿太多次了，有逗号的地方她停顿，没有逗号的地方她也停顿。好，你觉得嘉莹朗诵时停顿太多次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停顿的地方，就不恰当了，是不是？那还有什么补充吗？永森，你说。老师，我也想试试朗诵。你还要试一试朗诵。好，来朗诵吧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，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好，那老师觉得永森也读得很不错，朗诵得很不错。那还有哪位同学刚才想要发表，还是想要发表什么意见？老师就让你说一说。好，老师看到恩怡举手了，来，恩怡你说。我也觉得嘉莹太多停顿了，我都不想听了。你觉得嘉莹停顿太多次，你就不想听了，是不是？那老师就说说老师的想法吧。如果说在识字方面呢，这两位同学都做得很好，因为呢每一个字都念了出来，也就是说每一个字都认得的。但是呢，可能就有一些小小的毛病，譬如说翘舌扬州变成扬州了。那在这说回这个嘉莹的朗诵，老师觉得你的停顿点确实太多次了，就给人家一种比较闷了，大家不想听了。这样说吧，如果说评估的话，老师满分是六个星星，六个等级，六个星星，老师就给你打四个星星，好不好？送你四个星星。那待会呢，老师再给你机会朗诵，看看你可以不可以再为自己增加星星，好不好？那好，那说到这个永森呢，永森的朗诵老师觉得就是欠缺了一些感情。那你和这个嘉莹呢就有一些相反了，就是你的速度就比较快了。同样的，老师也给你四个星星吧，待会儿再努力给自己增加两个星星，那满满的六个星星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，加油咯。那说到古诗呢，同学们，如果你有去注意这个古诗的题目的话，我们去注意古诗，你大概就知道这首古诗的这个内容大意了。来，我们看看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那同学们都知道这首古诗是李白写的，对不对？都说了好几次啦。那李白他做这首古诗呢，其实是要送给一个人的。老师就想问问同学们，你知道他要送给谁吗？好，永森你说。题目上写黄鹤楼送孟浩然，所以应该是黄鹤楼送给孟浩然的。哎，永森你听清楚这个问题哦，这首古诗是李白写的，他要送给谁，而不是孟浩然写给送来给别人的，写这首诗给别人的。而且你记得吗，刚才我们已经飞到了这个景点黄鹤楼呀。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的答案又是什么呢？凯琪你说。我觉得是孟浩然。你觉得是孟浩然，答案是孟浩然。那还有哪位同学举手吗？啊，嘉莹，来你说。我觉得是故人吧。你觉得是故人，老师说看题目，现在先看题目哦。还有别的答案吗？
恩怡，你说。我觉得是广陵。你觉得是广陵？那现在呢，老师就揭晓答案。我们看孟浩然，这个孟浩然哦，他其实就是李白的朋友。那这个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说的是什么呢？李白就是他写了这首古诗要送给他的朋友孟浩然。那黄鹤楼呢，是一个地方，是一个景点。那前面就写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，是因为李白他约了这个孟浩然到黄鹤楼见面，然后他就在黄鹤楼送别孟浩然，因为呢孟浩然要到广陵去。清楚了吗？老师说明白了吗？这个之就是到的意思，就是李白他写了这首诗歌送给孟浩然，因为呢孟浩然要到广陵去，所以呢李白他也在这个黄鹤楼送别孟浩然。清楚了？好，李白他写这首诗歌送给孟浩然，可见他们两个人的感情一定是十分深厚了。那他们的感情到底有多深厚呢？到底有多好呢？现在老师就给大家说说故事。那其实孟浩然他比李白年长十多岁，当时候的这个孟浩然呢，他已经是相当有名气的一个诗人了。他写的诗歌呢脍炙人口，也就是说他所做的诗歌呀都非常出名，好多人都会。可是相对来说李白的名气就只是一般。那老师再告诉大家，李白呢他有两大爱好。第一个呢，他就是他喜欢游山玩水，接着呢就是他喜欢结交朋友。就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之下呢，他认识了孟浩然，那他们相处得很愉快，相处很愉快，他很珍惜孟浩然这个朋友。那后来呢，有一天呢，孟浩然就决定要离开这个黄鹤楼了，要离开武汉了。李白肯定是非常伤心难过的，因为李白他除了把孟浩然当成是自己的好朋友，他还把孟浩然当成是自己的兄长，自己的老师。可是今天孟浩然就告诉李白他要离开了，他要到黄鹤楼去了，他心里十分难过。可是既然孟浩然他的去意已决，李白只能够祝福他了。所以呢，李白就决定约这个孟浩然在离开的那一天一早啊，就约了这个孟浩然到黄鹤楼去见面。他就在那边送别孟浩然，然后呢就写了这首诗歌送给孟浩然。大家清楚了吗？这个故事都清楚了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就看看这首古诗的第一句和第二句。李白他很了不起，他在一开始诗歌一开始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清楚地交代了人物、时间和地点，清清楚楚地交代了，所以读者其实要明白是很容易的。那老师想同学们找一找这个人物是谁。来，佳莹，你说。故人。答案正确，恭喜你佳莹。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的答案又是什么呢？那这个人物是指故人，故人指的就是老朋友。那老师刚才已经说了，李白他写这首古诗送给朋友，你已经知道故人是老朋友，那这个老朋友的名字叫什么呢？恩怡。孟浩然。答案正确，这个故人就是孟浩然。那很好，现在呢老师就想请同学们再看看哦。你看答案出来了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的答案是不是也是故人呢？那接着老师就想请同学们找一找这首古诗的这个时间在哪儿。永森，来你说。三月。答案正确吗？来，我们看一看。答案正确，
是的，这个时间点就是三月。说到三月呢，其实就是中国的春季，春天。不晓得同学们对于这四季，也就是春夏秋冬，有没有一个怎么样的概念？有吗？你们知道春天是怎么样的吗？哎呦，老师看到这个恩妮点头，来，恩妮，你说给大家听听好不好？我记得我的科学老师教过我，春夏秋冬这四个季节，春天呢是春暖花开的季节，夏天呢是一个很炎热的季节，然后冬天呢是一个很寒冷的季节，还有秋天呢是一个落叶子的季节。很好，那恩妮都已经把这四季清清楚楚地说出来了。是的，春天呢其实就是很舒服的一个季节，这个春风很温暖吧，应该说很舒服，很凉快，不说温暖，很凉快的。那春天呢也是一个百花盛开、百花争艳的季节，所以风景十分优美。所以呢这里就说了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三月的这个时候呢正是春天。那烟花呢就是指烟雾蒙蒙，鲜花盛开，就在这个时候，三月的这个时候，烟雾蒙蒙，鲜花盛开。那孟浩然就决定在这个时候呢，他要离开这个黄鹤楼，到扬州去了。清楚了吗，同学们？那老师好像看到有同学举手是吗？没有，老师在问哦。这个烟花，老师刚才很清楚的说出了重点，就是烟花指的是什么？凯晴，烟花指的就是烟雾和鲜花。是，答案正确。烟花指的就是烟雾和鲜花，而不是指我们新年时玩的那个燃放的这个烟花爆竹哦。好，来，马上我们就让同学们找一找这个地点，找到吗？好，凯晴，你说。我看到扬州。你看到扬州，那老师现在就告诉大家，其实这个地点呢，他清楚地说出了一个是送别的地点，一个就是孟浩然他要去的地点。刚才呢这个凯晴就说了扬州，扬州是指的是孟浩然他要去的地点。还有呢？好，恩妮。还有黄鹤楼。还有黄鹤楼。来，我们看看答案正确吗？是，答案正确。还有一个地点就是黄鹤楼，黄鹤楼指的就是这个他要离开的地点。这边还有一个广陵哦，题目。其实广陵和扬州是同一个地点，广陵其实就是扬州区里的一个主城区。简单来说，广陵就是扬州，扬州还有一个另外一个名字呢，就是广陵。所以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就是说孟浩然他要离开黄鹤楼了。三月的这个时候呢，烟雾蒙蒙，鲜花盛开，他准备要到广陵去了。那说到这儿，同学们有什么疑问吗？那没有哦。好，待会儿呢我们再继续好不好？待会儿老师再继续的提问呢。好，接着我们看看这个，接下来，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现在呢，老师想请大家找出这两句里头你们看到的景物。好，佳颖你说。我看到了碧空。你看到碧空。凯晴老师看到你举手。我看到了长江。你看到长江。还有同学有其他的答案吗？找不到。碧空、长江，还有其他的答案吗？恩妮。还有孤帆。答案正确吗？来，大家一起看一看，答案正确。孤帆、碧空和长江，也就是说这时候啊，这个孟浩然他已经搭上帆船了，知道吗？那孤帆本来是指一艘嘛，其实这里指的
不是一艘哦，而是说他要表达出来的就是李白他依依不舍，他在站在这个黄鹤楼目送孟浩然离开的时候呢，他的眼里他的心里只是看到孟浩然这个人和孟浩然搭的这个帆船。那这时候呢，这一艘帆船越飘越远，越飘越远，你看远影，然后慢慢的看不见李白，完完全全的看不见这个孟浩然了，剩下的就是看到碧空，然后呢也只有看见长江的流水一直在流。同学们明白了吗？所以说到这一首古诗呢，你们看一看这两句要说的就是风景。那这是一首什么样的诗歌？刚才老师一开始的时候就告诉大家，叫大家想你们学过什么古诗，听过什么古诗，对不对？其实古诗呢，它有很多的派别，有相思的，有写朋友的，写战争的，出塞的。那其实这是一首送别诗。刚才凯琴老师看到你举手就忘了叫你，你有什么要说吗？没有啦，就是你要说送别诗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让我们再看看，复习一遍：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这两句呢，说的就是风景。那看到的景物包括了孤帆、碧空和长江。这是一首什么派别的诗歌？安妮。离别的诗歌。非常好，看来同学们都有专心聆听哦。这是一首离别的诗歌，现在老师就让你们想一想，离别时的情绪应该是怎么样的。永森，你说。依依不舍。依依不舍。凯琴。伤心的。伤心的。刚才永森说依依不舍，凯琴说伤心。好，那个佳莹，很伤感很难过。很伤感很难过。恩怡，很想哭。很想哭。很想哭就是什么样的心情？伤心。伤心。看来同学们都知道离别时都会伤心难过，然后会依依不舍的，对不对？对呀，这就是这个李白在送别这个孟浩然的心情，其实就是这样的。可是他心情，我应该说应该是很复杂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其实孟浩然决定要去广陵的时候，他也很羡慕。可是一想到广陵这个地方啊，要这么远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见到，他肯定是难过也依依不舍的了。所以呢，他就写了这首古诗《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》，他就把这首古诗送给了孟浩然。同学们都清楚故事大意吗？那好，这个同学可能有一些小朋友会不理解，哎，现在我们交通那么发达，就送别一个人，哎，也不会太感伤，电话就可以联络啦，或者很快就可以见面啦。那个时候的情景又是怎么样？跟现在不一样？对呀，确实我也想到，因为现在科技发达嘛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手机视频呢，还是怎么样的视讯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它就是缺少一种人和人直接碰面的这个情况，还是不一样的。老师相信每一个人都有离别，面对离别的这个时刻。这样吧，我们看看同学们怎么说。你们有离别的时刻吗？有这个离别的经历吗？有。好，那哎，老师看到佳莹举手了，来，你告诉大家好不好？我记得以前的时候，我送爸爸妈妈去新加坡。你记得你送他们？你记得你送爸爸妈妈去新加坡？那爸爸妈妈这一趟去新加坡会久吗？一定会，可能一个月或者半年。哦，他们这样说，他们应该是去工作吧？是不是？你的心情怎么样？很难过，然后
当场的那时候很想哭。你很难过，你当场就很想哭，那永生你怎么说呢？每年都有六年级的学生毕业，我送别他们。每一年都有六年级的学生毕业，你都会送别他们。那凯琴呢？我送别我的舅母，因为她要去外国工作。在她上飞机之前呢，我们给她一个拥抱。嗯，确实是。还有恩怡呢？我送我的朋友去机场，因为他要出国留学了。哦，因为你的朋友要出国留学了，你就送你的朋友到机场去。所以你看丽婷，其实孩子们每一个人都有这个离别的时刻，他们都知道那一种难过啊，依依不舍的。那我就很好奇，如果在这种依依不舍的心情底下，老师会怎么样朗诵这首诗呢？能请老师简短的朗诵一次吗？当然可以，来，同学们，我们就看看哦，让老师示范一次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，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哦，这是老师念出了当中不只是依依不舍，好像还有一些遗憾呢。那我们这里先休息一下，稍回来呢，我们再请老师给我们讲解这首诗。不要走开。唐诗三百首诗歌总集，创作于哪一个朝代？好，来，今天的古诗词鉴赏和朗诵哈，一定要让学生来朗诵一下哈。我们请国文老师来安排一下。好，那同学们，你们都知道这个古诗是属于送别的诗歌，对不对？心情都很伤心，很难过，依依不舍，对不对？那好，现在呢，老师就想同学们把感情放入里头，朗诵的时候带出感情，可以吗？可以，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也试一试朗诵。好，来，现在老师有哪位同学要朗诵？有吗？好，永生，哎，永生和佳音，那你们两个一起朗诵吧。来，准备，老师说一二三哦，一、二、三。黄鹤楼送孟浩然，送孟浩然之广陵。故人，故人西辞黄鹤楼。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好，确实佳音和这个永生比之前第一次的朗诵确实是有进步了，因为在这个语速方面你们拿捏得比较好，比较稳了。那刚才你们记得我们的教学目标还有一个就是诵读和演绎教材哦，演绎就是要加入你们的动作，你们的脸部表情。那老师就看见还有两位同学没朗诵，老师就看看你们要一起朗诵吗？好不好？来，恩怡和这个凯琴准备好，准备好了，点头，就准备好了，就点头了。那他们要演绎吗？同时，他们要演绎的，来试一试哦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好，那这两位同学也加上了这个肢体动作和这个表情，可能是两位同学第一次这样合作朗诵，就欠缺了一些默契。但是没关系，老师看到你们的表情和肢体动作都做得很不错。那老师看见这个
恩怡呢好像很有自信哦，老师就觉得你在这方面呢朗诵的时候呢表现得很好，就给你满满的六颗星星好不好？耶、yeah, 好开心开心。那凯琴也做得很不错，老师就看看也可以给你六颗星星。那你们有个小任务哦，也就是同学们你们这几天呢就好好的在家练习，星期一回到学校去上课的时候，在全班同学表演给大家看，在全班同学面前朗诵这首古诗，要诵读和演绎这首古诗，知道吗？那很好，那今天呢老师都很满意大家这个在朗诵方面的这个水平了。好，现在呢老师就想同学们想一想，今天你通过这一堂课学到了什么？佳莹你说。我学到了这首古诗。你学到了这首古诗，你可以更清楚地说给大家听你学到了什么吗？朗诵古诗时候哦，一定要有感情也要有节奏。对，而且这是一首送别的诗歌，必须放慢，不能太快，不然人家会觉得你非常开心。哦，你说朗诵送别的时候的这个送别诗歌的时候要放慢速度，因为如果加快速度的话，给人的感觉就是很开心的感觉，对不对？那好，那永森。老师，我想请问为什么孟浩然要离开黄鹤楼呢？哦，你问为什么孟浩然要离开黄鹤楼呢？其实我们再想一想刚才的这一首古诗，这四句确实是没有提到孟浩然他要离开黄鹤楼的原因。可是呢老师猜测，因为黄鹤楼是天下的景点，那个时候很多诗人墨客都喜欢到那边去流连聚会，所以呢他因为他很珍惜这个孟浩然嘛，对不对？那孟浩然要去那边，他就约了那个孟浩然要去广陵，孟浩然也没有说原因。老师猜测就是孟浩然可能他也是喜欢游山玩水，通过这样游山玩水的方式呢就可以得到创作的灵感吧。好，那恩怡。老师，我想要问你一个问题。来，你问。为什么他们要选择在黄鹤楼道别呢？哦，为什么他们要选择在黄鹤楼道别？答案和这个永森的答案其实是有点类似。再回想那四句，也没有说为什么要在黄鹤楼道别。可是因为黄鹤楼真的是天下的名胜，很多诗人墨客很喜欢在那儿聚会流连。那个李白又知道孟浩然要离开啦，他就选了这个地方，在这个黄鹤楼送别孟浩然。那其实这个地方它有个传说的哦，那就是曾经呢，传说有一位仙人，他乘着鹤就在这个地方乘着鹤飞到天空上去。所以啊，老师也猜测，因为李白这个人他是一个浪漫诗人主义者，他就在诗歌里头呢写了黄鹤楼，那这样呢就可以增加这首古诗的诗意和这个浪漫色彩了。来，这个凯琴。老师，我通过这堂课学到了古诗里面的一些词汇，比如故人是老朋友的意思，辞就是离开，烟花就是烟雾和鲜花，而且这是一首送别的诗。很好，凯琴，你在理解方面呢已经是完全的理解了这首古诗，因为关键词呢你都已经拿捏得很准了。所以啊，如果说教学目标初步理解古诗呢，你这边呢是已经达到了优良的水平，老师给你满满的六颗星星。好啦，同学们，今天的这一堂课也来到尾声了，我们已经在这个黄鹤楼了，大家向黄鹤楼道别，来说再见。拜拜。拜拜。再见。是的，哎呀，那老师啊，如果我们想要重温这些刚刚老师教过的朗诵的方式啊，理解其中的意思啊，我们要到哪里去搜寻呢？哦，其实这不难，也就是同学们可以到这个链接。
以下这个链接去，点击进去就会看到资料。点击进去你会看到了，或者是你到这个 Porter Sumber Cool 里头有很多很多教学的资料。是，我已经忍不住了哈。我想把老师请到这个电视机这边荧幕前哈，更靠近一点。我想学朗诵这首诗，请老师带领我来一起朗诵。好，来我们一起好不好？好，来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。故人西辞黄鹤楼。故人西辞黄鹤楼。烟花三月下扬州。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。孤帆远影碧空尽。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哦，就是非常的感伤，对，非常的难过啊。今天真的是学到了，非常感谢陈老师，谢谢您。谢谢丽婷，也谢谢所有守在我们电视节目前的观众朋友，还有所有就是线上上课的同学啊，老师等等，或者家长朋友，我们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DDTV KPM